这一只十字架的焦点是在这里，台风眼在这里，所以最浅跟最深的就是在这个角度这里。那我要画出它的深度呢，我用深蓝色调深咖啡色，我不用黑色的，黑色的感觉不是很好。那我就是先把这个深色的挑出来，深色的挑出来，这个刚好相反是深色的先画。平常我们都是浅色的先画嘛，那这一支刚好这个画这一支相反，就是深色的先画，这个边边都要画，主要是深咖啡色的，可是这边应该要表达它的深度，所以我再加深蓝色，这里面加深蓝色。那这个凹凹凸凸的呢，你要用一些水让这个颜色吃进去。主要是深咖啡色，所以这个全部都是刷深咖啡色的。那碰到这个有凹凹凸凸的地方呢，你就多加一些水。整只这个边线都是，因为我们已经有打底了，底是咖啡色的，所以你擦起来不会很那个啦，不会觉得你就是有时候水分多一些，它就那个彩度呢变化就出来了。那这边也都可以用一些水分刷，这个整只都要刷，这个厚度都要刷。那这个也都是用水分刷过去。那如果太深了，你可以用湿纸巾把这个很深的颜色擦起来。那这边把那个凡士林的油脂给它洗掉。这是一种技巧啊，擦颜色的技巧，这样子等一下再擦浅色就好擦了。我整只都擦咖啡色了，深咖啡色。那连这个树叶也是，都有擦过。这个凹的地方，它有那个纹路的地方，都要沾一些水把它插进去。然后你不急着那个，就过差不多2-3分钟啊，再把这个，因为它底色是黄色的嘛，再把这个擦掉，让它露出本来的黄色，这个露出来，还有中间这里，让它一点点色彩底色跑出来了。这边有一些纹路的，把它擦出来。这个全部都有擦哦，这个边缘都要擦的。天蓝色的补一下纹路。这个风的色彩哈，就是比较丰富。那我用天蓝色的，把这个纹路修饰出来，把它强调出来啊。那这边是最明显的，再来旁边的就淡淡的带过就好了。再来用这个橘红色的，跟着这个也是随便擦啦，就是靠近叶子的地方比较深，这个是焦点。焦点的颜色会都比较鲜艳，还有这个叶子、叶片这边有。黄绿色的，这个叶子画一些。这个就是把那个纹路用一些色彩表达出来。
黄色的越来越亮，高彩度的呢就现在画。最后用白色的，这个都是干刷了，这时候不能加水。这个地方最亮的跟最暗的在这里，旁边一点点就好了，一点点就好了。用白色的颜料把字体描出来，描这个要耐心，不要跑出去了。这个字可以多描几次，让这个颜色白一些。